天呢，我邀请到一个伙伴，他来自越南，他叫小美，然后他今天特地来台北，然后我们就简单问他几个问题。你为什么会想要加入爱多美？因为我刚开始的话，我想进入爱多美，就是第一点，爱多美可以使用产品，还有那个觉得产品还不错。第一是消费赚钱，就是第一点，我是想是要消费，消费完之后我觉得这个产品便宜好用，便宜好用，可以赚到钱，对，分红的赚到钱。哦，所以既可以省钱又可以赚钱这样子，所以你才会想要加入。对，这样我才。OK， 2019越南即将开幕爱多美。有听到。对，那你觉得开幕你有什么看法？我想开幕之后你有什么看法？我想越南开幕的很大的市场，因为越南还没有那个东西，那个还没有这个产品。我觉得我使用完的时候我很有兴趣，我想过去的越南的发展，过去越南市场发展。去那分享，分享给别人知道，因为产品用完的时候，我感觉蛮好用的。对，就是可以帮助他省钱，然后也可以帮助大家一起赚钱嘛。对对，很简单的概念，对，大家一起可以赚钱。对，我就想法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非常恭喜你哦，那恭喜你加入爱多美，那希望未来你能够在爱多美成功。好。